年民歌明天会更好不免俗来个全体大合唱。民歌四五高峰会今年在台北小巨蛋举行，汇集14位重量级民歌歌手，要用歌声带观众回到旧时光。天天天啊，叫我不想他，原来你可知道我爱你想你愿你念你深情永不变，难道你不曾回头想想昨日的誓言，就算你留恋还放在水中悄然的水仙，别忘了山谷里寂寞的角落里野百合也有春天。潘越云带来成名曲《天天天蓝》以及《野百合也有春天》，熟悉的旋律高音重现，让歌名越听越过瘾。我又回到相遇的地方，一个空旷寂静的地方，让北风从我脸上吹掠，我的心也随风飞翔。因观众要求，《旷野寄情》一出来，简单歌词旋律挑动5、6年级生的青春回忆。哗啦啦啦啦，下雨了，看到大家嘛都在跑。爸爸计程车，他们的生意是特别好。今年的怀旧演唱会不受疫情影响，简单的木吉他，一副好歌喉，带领歌迷回到40年前的校园民歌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